近日，新冠病毒检测阳性率呈上升趋势。根据全国急性呼吸道传染病哨点监测情况显示呢，新冠病毒检测阳性率又上升了。虽然目前呢，新冠导致重症肺炎已经变少了，但如果孩子出现高烧、咽喉肿痛、咳嗽、咳黄痰等情况，家长还是会手忙脚乱。这个时候呢，就要分情况进行处理。第一，如果发烧高烧到38.5度或者精神状态差时，可以酌情使用退烧药。第二，如果孩子咽痛、咳黄痰、喉咙卡痰等症状，这时候呢，可以用小儿肺热咳传口服液，它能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，适用于热邪犯于肺胃所致的发热、汗多、微恶风寒、咳嗽、痰黄等症状。第三呢，家长需特别注意，儿童的肝肾功能尚未发育成熟，药物代谢能力有限，切忌将不同的复方感冒药叠加使用，因其中常含有相同的成分，过量摄入呢会加重肝肾的负担。